我想当医生哎，看我爸妈那样，好像还不错。你就是好好读书就好了。你就好好啊，读册就好啊。你讲看头看面，紧教我去甲头毛加加的啦。你呢？你以后想当什么？你怎么没上课？老师好。翘课，等一下我的课没按就完蛋。好的，老师。哎，你有看《花季》这本书吗？怎么一直找不到？我记得在这边才对啊。奇怪。同学，你来回答一下这一题。表没有写好，可以再拖弄几天吗？嗯，睡没交了，待会办公室写。哦，好啦。他寡淡的脸庞，看起来真让人失望。来，上去坐这边。啊，这笔给你啊，赶紧写写。哎，这我切了苹果，你要吃吗？哦，不用了，没关系。我不是说我还没有写好生涯规划表留下来吗？可是我就还没想好我要做什么没。不是啊，这就是学校规定要写的东西啊。就，你就不要再说了。是，我要当老师啦。老师，我写好了，那我就先走了。